那个这个阿美尔是我透过好朋友这个请的，我还没有那么大的面子啊。我经过他很多的这个演讲，其实，在宏基早期的时候就曾经请阿美做过一段时间的代言嘛。我们那时候也想要做一些 consumer 的这个东西嘛。那个时候我是总经理，可是我那时候不太认识他，所以呢，闹了一些小笑话哈。不，因为我不认识他，所以我就签约的时候我就称他张小姐嘛，然后他就愣了一下，他说：“总经理好像没有人叫我张小姐。”我说：“那怎么称呼你？”阿妹。我说：“哦，阿妹。”我觉得讲阿妹好像很不礼貌，可是讲阿妹才亲切啦。所以那个是好早以前，所以我们其实跟阿妹很早就有一些姻缘的。可是中间这段时间，我相信大家忙，那后来也是因为台湾好这个基金会一直对花东，一直对台东的一些这一些原住民的歌手非常的支持，每年都有一些慈善音乐会啦，还有这一些信瑞的这个好，那我们在背后也同时也支持台湾好基金会，希望这一方面能够帮台湾创造出更多好的这个音乐家嘛，啊，就是这个因缘，我想也算说都是缘分啦，所以我一直讲说很多事情都是因果，不能没有办法强求了，我觉得 AI 今年一定会有成长了，因为不是只有伟创而已，就整个 industry 都会有成长。那就像刚刚Simon讲的，我想 AI 是一个才刚开始，所以我觉得未来这几年应该都会有高度的成长。那伟创自己本身，我们自己认为今年我们 AI 相关的生意应该有三位数的成长。